上期视频录制完成，就一直在等商家补发孔雀鱼。说实在的，不是没想过商家可能只是在拖延时间，让这事儿逐渐淡化，最后不了了之。不过这也是能接受的，毕竟常理上来说，和商家没什么关系，人家给补是人情，不补是本分。我甚至已经开始在原来养的孔雀鱼里挑选了一些相对好看的，准备在商家不补发的情况下做种鱼。大约过了1周的时间，在某一天的下午，商家补发的3条公孔雀鱼终于收到了。在这里给商家一个大大的赞。先来看看这3条孔雀鱼。还是不错的哦，最起码健康状态明显要好于上次死掉的公鱼。有朋友提醒我，现在的季节鱼入缸最好用些鱼药，都说听人劝是饱饭。保险起见，决定对新入缸的孔雀鱼进行一些处理，后面再来聊聊对观赏鱼检疫的一些看法。鱼缸里放了一些甲基蓝粉，这个先画个问号，以后可能会专门聊聊甲基蓝。水族用盐来1块，盐有缓解鱼应激反应的作用，也有一定的杀菌作用，可以适当使用。个人习惯用盐浓度在5/1000左右。做完了这些以后，余下的事就交给时间吧。有的朋友可能认为我这样做太过敷衍，那要怎么做呢？难不成要给鱼量血压、测心率吗？所谓的观赏鱼检疫，个人认为就是对新买到的鱼进行长时间的隔离观察和轻度的使用鱼药。新买来的鱼隔离单养一段时间是非常有必要的，特别是在原来就有鱼的情况，更不能直接合缸，要么有可能会出现灾难性的后果。在隔离期间，多注意观察鱼的状态，比如体表有寄生虫的鱼可能会蹭缸，水霉菌会让鱼长白毛等等。如果发现新买到的鱼有异常表现，就要考虑用鱼药或其他方法来处理了。对于隔离观察的同时，也可以用一些药性柔和或者是自己非常熟悉的鱼药来增强检疫效果。但是不建议在鱼没有表现出病态的情况下用猛药或过度用药，这样有可能会适得其反。尽量不要出现鱼本没有病，药用的多了也就成了病的情况。实际上，观赏鱼检疫本身是有用的，但是往往因为我们没有耐心而变得没用了。观赏鱼检疫还是应该以长时间隔离观察为主，隔离观察的时间越长，检疫的作用就越明显。相反，如果只是把新买到的鱼在有鱼药的水里泡一会儿，然后就合缸，这种做法更像是找心理安慰，没有太大的作用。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了。欢迎关注，感谢观看，下次再见。